看一下市场，因为我觉得这个可能大家真的常常在预谋，只是你不知道有没有听过。因为你在预谋的时候，它有分几种，对不对？就是啊，你知道彩色的，还是灰金的，还是纯正黑白的？请问你想看到什么呢？反正不管是黑白、灰色的，所以反正彩色嘛，就印上了 OK。但是在哪一种比较适合？你觉得呢？彩色的不太可能，对不对？好，因为成本太高。但是到底用灰金还是纯正黑白？今天如果你是用地震，假设你是在那个镭射用表皮印的话，我想你用灰金的效果会比较好，对不对？可是今天如果你地震印出来了，你印好了，很多时候我们是拿影印机去印，印其他的吗？因为我们影印机现在都有比较方便能够装订的嘛。但是你如果是拿到一般的影印机印的话，我会建议就是你要印的话是用纯正黑白比较好，因为我们简单面虽然是有色彩。好的，那是彩色的。可是你会发现，因为影印机它本身是主要还是黑白。你镭射彩色，镭射那个印表机啊，它本身是有灰阶的。可是那个灰阶的表现程度，你如果拿到那个影印机印的时候，你会发现是有黑跟白，效果变很差。所以你如果当初在列印出来的时候，印证的时候你就选择黑白的话，你会发现它会再上调整一下，你再拿到影印机印，效果会一样。这个你可以参考看看，因为这个可能要自己实际稍微试一下哈，你一模一样就比较看看，就会发现这个真的有不一样，哦，真的有不一样哈，所以我想这个跟大家再提醒一下。那据说要用几页比较好，这很难讲的。不过原则上主要还是四八页比较多，因为八太小，两个又嫌太浪费纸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大部分是四到六页的哈，一个页面大概四到六页比较多一些。你用黑板像我现在屏幕上装的这个就是用黑板，对吧？是用黑板的，因为这个你是像我这边用的这个字，我这边用的字，这个就是那个什么文字字是吧？你如果是直接彩色印，是不是裹在就糊在一起了，因为效果不好。好，所以你用黑板的时候，它就自动把它变成那个黑跟白，所以看得比较清楚。好，看得比较清楚哦。好 ，OK， 那所以说这个就不用了哈。录影的，我们现在录影是这一块，好，标位的页。好，那么学习资源就是上面很多，网络上很多，除了微软本身的，其实各位有兴趣的话就可以来看看。虽然它叫中小企业网络学校，但是它跟它上面的那个课程很多哦，这些课程不只是我们电脑类的。还有很多像这个，你看有没有财务金融、综合知识、资讯啊、行政流通啊。那所以如果你想要学习呢，可以到这边到注册的账号，不用钱。那它会有所有的那个学习记录，你可以留下。它上面都是语音教学，所以介绍我们下次我就不用买了，你就在上面去看一看，因为那课程太多了哈。虽然不见得都是最新的软体啊，但是我相信应该如果你有兴趣，可以在上面找到一些不错的，还有一些书摘啊，还有一些演讲，都还蛮好的哈。好，那其他的这个呢，我就不用讲太多。这个的话，原则上如果你怕说别人用比较新的软体打不开，就是去微软那边下载，好，那个香农的，觉得那个什么，香农性的程式啊，反正2010和2010都有。那这样，虽然你用2000章，至少也可以开新的版本，好，新的版本哦。好，那其他的应该就还好。所以我们重点回顾一下，打印章哦，那个重点回顾给我讲一点。好，有没有用过这个？对不对？一开始先给你一个好的开头嘛。哦，你先打开，网络上不一样的简报版本，然后用，这样感觉比较重要。那不过的话，记得要找什么，尽量找 PNG 的，对不对？找 PNG 的那种，效果会比较好一些哈。然后呢，再来，我们要讲到母片，对不对？母片是最重要，因为你会通过母片来做的话，你会要修改比较容易。嗯，好，再来还有什么？怎么播放的？我们刚刚讲的，好，去了 F 五，好 F 五，这个你要会去，好会用。那上页数页码三的。最后就是需要你那个
舌尖扁棒，啊，舌尖扁棒的部分。那当然，其实膝盖部分也包括我们有其他的事情了，对吧？成长也是把事情放到里面去啊。如果你今天，我们今天至少有件事的新的事情叫心配的，对吧？哈，哎，那如果那个事情不满意，你要自己的自感，你要会把它那个事情放到简报里面。不过一般来说啊，哈，是简报里面大概顶多要两种配置是比较好。你用太多，第一个反弹大，第二个也会比较差一点。所以大部分我们简报就是大概就是标题啊，比较特殊一点，其他内容可能就不见得说要那么特殊的去，因为太多字不太适合做太多。太多的话，看一两个还好，看多了眼睛就花了，眼睛就花了。所以我们大致上这样子。那至于说后面有一些那个小专辑的，我想，有机会再跟大家介绍，因为有些东西真的很不错，像我现在那个剪贴布胶彩都是那个，因为你看，如果我要去查一下我刚刚做了什么事情，我刚查就知道，你看我刚刚有没有做的这些，我刚刚复制好多了。怎么样？我刚刚不是很多复制吗？我在录影的时候我在复制东西啊。啊，你看我有复制文字，有复制图片，怎么样？还有网址，我都可以随时再重复使用。那这个重复有机会再跟大家介绍，因为我反正这些都是免费的，只是我现在没有那么多时间了，可能一两天都有。我说的时间都改成部落格。好，那个评论家有的是吧？好，那这一场今天大概只能先看到这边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？